要四千块，这个得多点。倒数四十几秒，长荣大学站准备要孵出来，孵出什么？戴欧奇西斯，外星人。自己现在不笑了，他们。对，要开始了，兄弟。团队优势，主场优势。准备外星人，出炉。不是超人，是戴欧奇西斯。很多只手，这只，你看这只怎么？这个做草，你看那个，看一下，看一下，对，四人小组那个代码是，进去，老鼠，皮卡丘，妈咪皮卡丘啊，按够，好 ，OK， 看有没有你的那个。账号有没有进去？黄队的，看几个人？目前七个，等一下慢一点。他派又是老班，老班就是就是分析的。速度比超马还快，我刚也出来了，大妖骑骑师45000，他的血量开始增强，肉质都快老分数了，咬咬跟坚持攻击配合，都是格斗刀也可以。超梦也 OK 的，闪现，这个玻璃炮很容易打人。那捕捉力我就不知道了，吃掉他我不知道，等一下就看一下。手个 A 型的，可以，快挂掉了，坚持攻击最开始。看看他的血量右上角降下来是多少，那个 CD 有没有高点 ID？ 第一次是1542，好像不很好。十二颗球，1542好像普通的，最高好像是1570吧。首先，把球白球按住由大变小，手杖压的位置。大概这样子，我们用个信用慢慢走，然后用金毛，一样，他出手一样跟超梦是一样，出手完之后再多手，这里蛮近的，做好，一颗金毛走。
一颗金币，恭喜！比长猛进，来，恭喜！有什么跳脚？没动。恭喜我再出手。要耐心等，等下动作，攻击完之后再出球，超多像这样，耐死对，不对？这个耐死就中了，对，开头了，恭喜啊，那你不中了，以我射手是很普通的。最高是1570，所向披靡，防御强大，最强的也是可以。好，打个信号。好，打完了，下班。下班了，从大决战终结完了。好，今天这影片到这边，谢谢收看，咱们明天见了。